台湾位于地震活跃区环太平洋火山带中，欧亚大陆与菲律宾海板块的交界处。近期地牛翻身情况频繁，能感受到明显的摇晃。但位在山上的文化大学，根据经济部中央地质调查显示，文大地质属于岩石，不属于地震活动地带。其实我们地球最表面 ，OK， 是由大大小小的一些板块所组成的。因为我们地球会自转、会共转、会转。另外，在我们地体下有一层叫熔流圈，所以下面是会有所谓的对流的产生，所以会导致我们地表的板块会移动。吴善威补充，虽然文大不处在断层带上，可是三角断层的北段就在文大附近。在大屯火山区，断层沿着大屯山与七星山交界的安部，且最新研究指出发现大屯火山群岩浆库的存在，另可能还有未被发现的断层。建筑物的设计都是符合当初的建筑法规的要求，那后来我没有补强它，所以六级以下的我们基本上是觉得是不用担心，那体育馆可以耐震更强。另外，总务处营缮组组长蔡立秋老师则表示，经历过921大地震后，内政部营建署有订定新的标准，校方有请结构技师重新维修补强，且学校新建筑如大恩馆、小峰纪念馆、体育馆也是依照法规盖成，结构上并无疑虑。基本上我们经常都在看这个建筑有没有柱的龟裂啦、墙的龟裂啦、瓦片有没有掉啦，这些我们经常都有在看巡检。居安思危，防患未然。文大坚固的建筑，深信校方会以全校师生生命安全为最高考量，并时常为各个馆做检验，保障人身安全。记者李诗敏采访报道。